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Polka Polka 故事村，我是村长 Polka。 在这个节目里，我将跟大家分享村庄居民们发生的小故事。如果你也喜欢我们的故事，欢迎订阅我们的 Podcast 节目 Polka 村长的故事时间。同时，我也将这些故事绘制成插画，放在村庄的网站与 YouTube 频道 Polka Polka 故事村，欢迎收看、订阅与分享。大家应该都有被旁边的大人骂过的经验吧，像是会跟你说不要像小孩子一样只想着玩，或者是会说你应该要长大一点成熟一点啊，怎么还那么幼稚啊之类的话。这时候你可能会觉得有一点点委屈，想着我也想要赶快长大啊，但是什么才叫做长大呢？今天村长要来跟大家分享住在 Polka Polka 市中心的小梅，她跟大家遇到了一样的烦恼，那么我们就来一起听听她的故事吧。小梅是只黑色的小猫咪，虽然它小小的，却有着很大的烦恼，因为它昨天被妈妈骂了。妈妈说它每天都像小朋友一样只想着玩，应该要试着长大一些啊。但长大是什么呀？小梅想了好久，最后她想到身边有很多大人都会去上班，所以妈妈说的长大一些是不是要他也去工作呀？但是他可以做什么呢？小梅一边想一边在路上散步。在这个时候遇到水果摊的老板库达叔叔，问他怎么那么愁眉苦脸的呢？于是小梅将烦恼跟他说，我的水果摊要找新的员工，你要不要来帮忙呢？库达叔叔这么说，让小梅顺利的有了第一份工作。到了摊子，小梅吃了一惊，因为这是她第一次同时看到有这么多水果，有香蕉、苹果、葡萄、小番茄，以及其他看起来也好好吃的水果。小梅的第一个任务是将纸箱里的水果放到台子上，她先放好了一串串香蕉，然后是一颗颗苹果，接着小梅仔细地将一颗一颗的小番茄也放了上去，但有颗小番茄却自己滚了下来。咦，别走！小梅想捡起小番茄，结果右手才轻轻一碰，他就自己滚走了。小梅往前追，用左手再碰了一下，小番茄又滚得更远了。小梅觉得这些小番茄就像是球一样，好好玩哦。于是啊，开始在店里上演了小番茄追逐大战，一下子将小番茄往前滚，一下又大喊，别动吧，小番茄！然后从远处飞扑他，直到忙着帮客人结账的库达叔叔闲下来出声阻止之后，小梅才停下来。至于那颗小番茄，在经历小梅的摧残后，当然是不能吃了。库达叔叔摇摇头，决定请小梅改去整理纸箱。小梅能不能完成整理纸箱的工作呢？让我们休息一下，等下再接着说。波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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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波卡波卡的波卡波卡的波卡波卡的之间，你知道吗？波卡波卡村是由许多不同的动物与怪物所组成的，大家的体型都不一样大，可分为
超大型动物、大型动物、中型动物与小型动物四种。比较有名的超大型动物是位在波卡波卡村山上的菲勒家族。它们的外形像刺猬，幼年时属于小型动物，随着年纪成长会快速的长大，大约在十岁左右就会长成超大型动物。以上是今天的知识时间。小妹将大大小小的纸箱叠了起来，往回收箱的方向走去，结果哎呦，小妹绊到路上的石头，接着跟纸箱们一起飞到了空中，然后蹦地掉到了地上。小妹摸了摸屁股说，好重，这里是哪里？原来她不小心跌进纸箱里了。在纸箱里的小妹发现里头有两个小洞，她先是将小手从洞中伸了出去，之后她又跳出纸箱，从外面的小洞往里面看。小妹心想，为什么这里有一个洞？为了研究这件事情，他在纸箱的内外跳来跳去，当然最后是什么也没有研究出来，反而还不小心躺在纸箱里睡着了。库达叔叔看到觉得好气又好笑，于是他请小梅先回家睡觉，改天再来吧。被库达叔叔请出店外的小梅伸了懒腰，思考着接下来该怎么办，因为他已经睡饱啦，但库达叔叔好像不是很希望他继续在水果店里工作的样子。那他接下来该做些什么事呢？他继续在街上烦恼着。走着走着，遇到正准备开店的欧菲鸟太太，他邀请小梅到店里吃点心，但却被小梅拒绝了，因为啊，他正烦恼该去哪里找工作。此时，欧菲鸟太太说：啊，我刚好缺一位小助手，你要不要来试试啊？就这样，小梅幸运的又有新工作可以做了。欧菲鸟太太开的是裁缝店，也就是能为波卡波卡村居民们量身定做衣服的店。由于欧菲鸟太太才刚干完一件豪华的定制礼服，店里正乱成一团，于是她请小梅帮忙整理。小梅先将大头针一一插入针插中，再将线、纽扣都收到盒子里。至于那些缠得乱七八糟的缎带，小梅努力地将它们分开，并按照颜色缠成一卷一卷的。但就在这个时候，其中一卷黄色的缎带不小心掉到地上。小梅蹲到地上捡，结果反而让缎带一路滚进柜子底下，只留下缎带的头在外面。要赶快把它拿出来。小梅先伸出右手，轻轻勾了缎带，结果因为缎带太滑了，一不小心就从手中滑走。她只好再伸出左手，结果还是失败。小梅就这样左手右手左手右手，努力地想捞出缎带，直到刚刚接待完客人的欧菲鸟太太进来说。整理了那么久还没整理完呢，先替我去后面的布料区找一块白色有着蕾丝的布吧。小梅这才放弃。来到布料区，原先应该是一捆捆整齐排列的布料被散落在各处，有些被摊开来放在椅子上，有些
则是被放在地上。雷士洛布在哪里？小梅到处找着，最后走进一间灯光昏暗的小房间中。在那里，她看到有个白色的东西在飘着。小梅吓得赶快逃出房门外。小梅能不能完成欧菲鸟太太派的任务？还是会像在库达叔叔那里一样搞砸呢？关于接下来的发展，请期待下一次波卡村长的故事时间，我们再见喽。